我们刚刚看到小坦花了整整1年的时间，把当年那个玉龙速力哦，哇，翻新的很漂亮、很可爱，而且里面还有冷气。可是当年玉龙他们也有推出那速力，有推出小货车嘛？你也在翻新啊？是我们刚好这次来介绍这部小货车。哦，那这个车是所谓轻货卡，它是没有主梁 H 梁的。哦，所以它那个时候很多家电行或者是机车行都会使用这个车子。然后我们这次重新翻新的就是它有的主结构梁，因为长时间都载重物。哇，密密麻麻哎。对，它都会龟裂。对啊，都裂掉了。因为它没有所谓的 H 梁支撑，所以它的主结构梁都会龟裂，我们都会帮它重新做一个补强的部分，然后也是一样把它整个车脱光光，才重新雕塑它美丽的线条。然后这个什么里面这个椅子全部拿掉。对，那包括玻璃胶框、车门全部都把它拆除下来，做线条重新重整。对啊，然后主要还有一个就是对这个车最经典是后车厢部分。后车厢。对，我们后车厢帮它做一个木框，重新定制一个木框，让他觉得它不是只是一个货车。然后这部车拍了非常多广告，它可以赚外快。我觉得它也适合拍婚纱。对，然后这部车翻新的价钱已经超过它当初新车的价值，它当初新车才19万，这部车翻新到现在已经花了将近40万啊！对，就是它所有都是集于精品于一身啊，很多东西都找不到了。对，找不到，因为日本的零件没有安全就是没有库存的考量，所以它的东西在日系车来说，它会一直越来越贵，越来越贵。哦，因为越来越难取得，就是坏了一个就少一个就没有。对，然后它那个颜色烤漆，对，它烤成 Tiffany， 对，非常讨喜，所以每个人看了都很爱它。对，走在路上吸睛度十足。是的，没错。哇塞，难怪有些人真的是特爱老车啦。可是老车常常会遇到哪些问题？我们帮大家厘清一下。有一些那个引擎很容易吃机油，或者是瞬间你们就开得很帅，风正在灌，然后突然间它就给你断电会花，然后底盘有异音啊，或者是那种引擎震动很大。先问一下爱大好了，很多人都说那我买那个补缸剂，补缸剂到底有没有实际效用啊？其实补缸剂就是利用一个这个化学的这个物理化学一个反应哈，那它其实是一种含有铁氟龙成分的一种润滑剂，那它可能就是密度比较低啦，甚至能够附着力比较强、润滑度比较好的这样子的一种添加在机油内啦的一种润滑剂。那其实我们通常我们会称它叫印度神油啦。印度神油你就知道，就是信的人觉得它超有用，但是觉得没有用的人也觉得它没有用。也蛮多人。其实因为你看到这是一个全新的活塞哈，那活塞在这个气缸体内活塞壁上面，是靠这个外面的这个活塞环把这个机油能够刮除下来。那所谓的补缸剂呢，就是在老车上面，像这个活塞环已经可能有老化了哈，那或甚至活塞壁有刮伤。所以补缸剂去补这个活塞壁的上面的这些细微的这个沟缝了哈，那当然这是一个吃机油的其中一项原因啊，所以你必须得搞清楚，就是说你的引擎到底是为什么吃机油，是什么原因吃机油？其实绝大多数的吃机油的状况哈，这个庞德哥老是在翻新车，他应该是非常非常的清楚。绝大多数，尤其像欧系车来讲，这个吃机油状况都是在于这个气门油封的老化，导致这个机油在润滑气门的同时呢，跑到了燃烧室里面去燃烧，所以你会觉得它吃机油，其实气缸体本身并没有受损啊，气缸体本身并没有受损，但是因为修车厂呢，如果只是跟你换一个这个气门油封啦，工麻烦。收入又少，对呀，那又不好赚，所以就跟你讲，你这 ending 爱磨令股啊，爱大修，可不可以说白话文啊？磨令股就是你这个引擎得要整个大修弹缸啊，弹缸，所以它的收费就相对来得高，它利润就来得好，所以这个就是说，消费者一定要厘清你的车子到底是什么原因吃机油。那我们今天庞德哥也带了一个整个这个引擎的这个我们俗称 head 的这个叫做上座，对，那就是等下庞德哥可以好好帮我们教育一下。懂一下，不过我要看，其实很多那个老车常常开一开在路上熄火了。等一下我们再来看那个汽油这个。对，是这个熄火这个我觉得包含像现在比较高科技的车，其实常遇到。比如说像我前几天呢，就这个我那个一个叔叔啊，他就打给我说，这个 Andy 哥啊，我买了一台BMW 啊，为什么一直熄火？就问了半天，我想说啊，你就开回原厂检查，是不是怎么样啊？就后来发现说，原来它是引擎自动启闭系统。他不晓得，你懂我意思吗？停红灯就熄火。对，停红灯说为什么停红灯就给我熄火是怎么样？刹车放了还会再启动，对，这个这么可怕。BMW 怎么这么烂啊？结果后来打电话，对，
就直接电话 online 跟他这么瞧了半天，后来发现说啊，你那个引擎自动启闭啦，是要省油啊。我喜欢那哦，所以其实很多的这个车哦，其实这个我们要先了解它，然后操作它，然后你才知道说哦，我的车有这个功能。另外一个我也常遇到就是有些人是那个我们刚刚讲到那个浮筒，其实油表有时候坏掉，又开到没油，他也会熄火，所以他可能检查半天，然后拖去修车厂，然后那个师傅呢帮他检查电脑什么什么弄了半天，就一看说啊你没有加油啦，好，所以其实要先从最基本的去排除。再来就是其实还有之前庞哥好像讲过哈，就是。有时候你车子停在那个地下室，然后那个老鼠呢，就会你可能车子回来嘛，然后温温的，冬天冷它就会躲到引擎，就是对，然后取暖对，然后呢它可能又肚子饿，然后就去没事去咬一下你的线哦，牙齿又痒，就也去咬你那个车子里面那个线路，其实咬，其实就我修车厂的朋友就有发生过一个事，开到一半就突然。就这个出问题，然后停红灯就熄火了，就是他那个咬，就是可能咬到那个线快断了。刚好停红灯的时候就断，然后呢，机关那又有油啊，然后我又没引擎自动启闭系统，然后什么都检查完，就发现说哦，原来那个线断掉，所以其实这个没油的状况还蛮多，还包含一个我女生朋友，6万大概7万公里没有换机油。他说：“汽车嘛，加油就好啦。就那个里面那个机油全部变成那个巧克力块，就几堆这样。对啊，最后结块引擎没办法动啊，就熄火了哈。所以其实这个熄火的这个原因八种了哈，就是重点还是要保养好你的车况比较重要。对啦，好，所以庞德哥来 ，come on， 什么 head 啊？然后这个是什么哈？这个有点像小时候我们看那个家里有没有那很旧的缝纫机，有点像。脚就踩这样。哦，对啊，这是下。”这个我刚才艾大已经讲了，这个叫 head。好，这个英文叫这个对 engine head 就头那个字哈，因为下半部我们叫 block 嘛，本体，上半部叫 head。那上次我们是不是还讲到所谓鸟儿盖有没有？就这2样东西嘛，对不对？哦，我们就讲了，凑起来我大概也认识。我把这翻个面哈，因为这是排气侧哈。上次讲这个所谓的鸟儿盖呢，观众朋友看得很开心嘛，哈，所以我就把整体都带来，大家越来越重视。下次我们把整台车组起来啊！你看这个地方，我上次不是在那边滴油吗？滴油然后很热，对不对？那这4个孔就是排气侧，排进来之后这边很烫。那鸟儿盖呢，是盖在上面。对。好，盖在这里。好，盖在这里，这个地方如果说垫片漏油的话呢，就直接滴在上面嘛，对，就冒烟了嘛，轻则冒烟，重则就烧起来，对不对？好，这是上次讲的。对。好，那为什么叫鸟儿呢？我上次不讲了吗？那其实那个是我们叫胶瓦了哈，胶瓦就是说这里面如果说凸轮轴在压这个气门的时候呢，好，早期的车中间会有一个顶杆。那个顶杆就好像是小鸟的翅膀一样，所以就俗称胶啊，鸟儿。我想过吹波波，我看到这只胶啊，你来跳。这一颗是架杠的，刚才从那个台坝丢给它扛来的哈。里面有个东西呢，莹婷来考试一下，你还记得这是什么吗？每次都这样。这上次才拿过嘛，这是什么？忘记了哈，这个叫6打。6打对不对？我记住你啊！顶筒要顶住的嘛，叫 lifter 嘛，哈 lifter。好，那 lifter 干嘛顶什么呢？你看这地方放在这里哈，好放在这里，然后呢，这上面有个凸轮轴，我们今天没有带凸轮轴来哈，它转之后顶下去之后呢，来我们看这个孔洞哈，这孔洞是6打拿掉的部分嘛，哈，看得到吗？哈，这个部分。对。好，这拿掉的部分呢，里面有一个细细的芯呢，然后旁边有一个油封，这是刚才艾大讲的。这个呢，平常在运作的时候，这边全都是机油打上来。然后呢，你看我翻过来之后呢，它的下半部啊，其实你看，我们有一些已经把气门拆掉了哈，气门拆掉是空的。有气门的话，就有这个好像喇叭口这东西在这个地方哈，活塞就在上面运作。那你上面如果机油流下来的话，就进到燃烧室。那燃烧室怎么样？有机油就会排烟嘛，就会冒烟，这个就叫吃机油啦。吃机油，对，就这样被它吃掉。所以刚才艾大有提到说，吃机油呢，如果是下半部的话，就刚才讲的哈，那活塞啊、活塞环可能下半部那个 block 哈，就要去磨令鼓。那你要磨令鼓，也是要把这个 head 呢拆掉之后呢，再把引擎哈整个呢扛去给 Ken 拔电、唐钢电去做所谓下面去车缝线啊。也太麻烦了，这整个要出来哦。对，出来哦。但是那是很重度的。现在如果轻度的话呢，通常就是我刚才讲这个管道哈，这个气门的油封坏掉之后呢，油从下面流进去，流到这个燃烧室里面。这里跟大家报个福音啦，因为讲到这里呢，很多车主会比较经验，车主可能痛出哦丢啊，我这架车就去吃机油啊，那头给讲哇，爱跳黑多呢，跳个黑多不得了啊，黑多只要一起来，几乎是引擎几乎是半大修了嘛，光工钱可能1-2万。
再加上后送工钱、垫片换东换西，2万3万是很自然的事情。你只是为了要修吃机油，我车很顺啊，只是吃机油2、3万花不下去啊。其实现在呢，有一些新的科技哈，这跟淘宝网无关了哈，肯定是新的科技。有些工具呢，可以呢 ，head 不要拆的状态下。就可以呢，去把这个油封给更换掉。真的吗？对，那程序很复杂，我们就今天不详述哈。所以呢，会大大省掉拆 head 这部分的。所以如果说今天你到某个保养厂，他告诉你，哦，气门油封有加油哦，哎，跳 head 啊，跳 head， 跳 head。一来是他可能糊弄你啊，二来他没有去 renew 啊。现在工具很进步了啦，对，可以呢，不需要去拆 head， 一样换得到油封，一样可以解决掉你吃机油的问题。啊，被买什么工具哈？那工具呢？哎，我们下集带过去操作给大家看一看，好不好？哎，那我们还讲那个抖动，对不对？哦。这个东西大家看到，哎，引起有印象是什么东西吗？哦，又来了，大概了安呢。这叫口衣乳。忘记了，对，英文的这个英文的 core 哈，口衣就是高压线圈哈，这个就是有4个混音塞就插4支，好，8颗混音塞就插8支，那我们之前常提到嘛，Andy 兄传统的经验嘛，引擎不顺对不对？加速的时候，震一下，哎，口衣乳坏掉，但是呢，4缸4支给你全换光，对不对？全换光，后来呢，拔起来之后发现哦。其中有2支呢，去年才换过，你现在给我全换光，对不对？就觉得，哎，你是不是讹诈我啊？就是说，其实高压线圈这个东西呢，它当然是有寿命的。那今天如果说呢，你震动的时候4缸不可能4缸全坏，因为坏其中1缸而已嘛。哦，因为引擎是720度运转，你少掉1缸的时候，只有90度是没有动力的，其他还是有动力的，它不会说完全不会运转，所以你全换掉没有道理嘛，因为你全坏的话，引擎马上是熄火的。那这个时候呢，通常呢比较认真的商家啊，去替你一根一根试，开始坏哪一支就换哪一支。要有交情啊，对，花时间对不对？对，那又是 Andy 兄上次提到的，没错，给我换1支。我开回家2个礼拜后，哎，又开始抖了，你没有给我修好，列入黑名单了吗？你没有给我修好，怎么搞的，对不对？那老板说啊，我是为你好呢，因为上次坏这一支，我就换这一支。但是其实说实在的啦，车子到了7年8年哈，你干脆当它一支坏的时候，其他几支也差不多了，撑不了多久了。对，所以这个部分我觉得一个折中的说法，好，大家不要谁是谁非了哈。如果说你的车新车到现在第一次发生这样，哎。行李就震一下，口衣乳坏掉的时候呢，我建议你就全换了。哦。但换之前呢，最好看一下，哎，有几支会不会，如果是二手车，是不是前任车主有换过啊？或者你自己有换过某一支的话，再来考虑换单支啊，这样比较不会有消费纠纷了。好了，口衣乳啊，这次记起来。口衣乳啊，6打哈，记起来了。休息一下，等下回来看看你的底盘有没有出现异音呢？那到底出了什么事？马上回来。